共产党是日本人的儿子，共产党是日本人的骨子，共产党是日本人的儿子，共产党是日本人的儿子，共产党是日本人的儿子，马国栋，共产党是日本人的狗腿子，养子，他妈个屁！共产党，共产党的标志样啊，日本人，听到吧？ 马虎蛋，是吧？是不是啊？看你啊，他娘个逼啊！那叫红天啊，我操！马虎蛋，叛军，他娘个逼！红天蛋是就这样啊！他娘个逼！红天蛋，我他娘个逼！